喂，海山，你现在到哪儿了？找到女朋友没？啊，刚才就我哥们儿已经那个打过电话了。我跟你说，那个男的已经来了，快点啊！哎，好的，好的，好的，那先挂了哈。大哥，哎呦我的妈！我可找着你了，走走走，你赶紧跟我走。你给我拿个东西啊！拿什么东西？你赶紧跟我走吧，你。不是，这是怎么回事？什么怎么回事？我跟你说哥，你信兄弟一回好不好？你那今天这个差要出了，我跟你说，你家里可就出大事了，你知道吗？你这是干嘛呢？这是火急火燎的，急事你知道吗？不。我跟你说，我要是没点急事的话，大家好，我是建哥。想观看更多视频的朋友们，微信搜索公众号，公众号里有更多更精彩的视频，建哥带你去看东北社会上的故事，多多关注。那你拽回来吗，哥？我跟你说，拆什么时候都能出，是不是？但咱今天的事儿，咱必须得办呀，哥。你相信我一回，行吗？你相信我一回，咱回去以后，咱什么事儿不都明白了吗？什么哥？你相信我一回？行啊。我信你。喂，海山。哎，喂，大哥，我们已经到了。你们到了。对。哎，行，好了。怎么样？怎么？快点。你俩自己上一块儿。啊。行，快点。你们文明怎么对你啊？你就脸上白着海山、嗯啊、好了海山行了这样对待我行了海山给我说我不相信李飞你太让我失望了我跟你说你还解释什么你还解释什么啊！